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当然，欢迎大家多多的发表您的观点与看法。好，来欢迎今天3位来宾。首先是台大政治系教授左正东老师，何荣好，大家好。另外，中经院国际经济所副所长江太晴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资深时事评论员王尚志尚志哥，何荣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今天首先带着大家一同来关心的就是在 APEC， 我们看到了习川中美两强的元首会之后呢，达成了阶段性休兵的共识，但是中美竞争的格局还是不变哈。先前中美双方呢，我们看到打稀土啦、打管制啦，那这样的这些方式呢，打得火热那段期间。但没有想到，真正的所谓卡脖子啊，竟然是发生在安氏半导体这个事情上面。没有想到呢，因为安氏之乱，造成了全球的汽车供应链出现大乱。而安氏半导体呢，恢复出口的最新发展，是大陆商务部发言人表示，中方本着对全球半导体产业供应链稳定与安全的负责任态度，已经及时批准了中国出口商的相关出口许可申请，也就是呢，恢复出口安氏所生产的车用还有电控晶片。那么在中方发表声明之后，德国有一家汽车零组件的厂商也透露，他们已经获得许可啊，可以重新取得从中国大陆出口的安氏半导体晶片。好，那么德国总理梅尔茨呢，对于这次的安氏晶片恢复出口，也表示感觉上这个问题正在逐步解决，晶片恢复供应是一个积极的信号。而荷兰这边呢，经济部长卡雷曼斯也表示说，荷方对中方宣布恢复这个安氏的晶片供应表示欢迎，另外也将会继续和中国大陆当局保持密切联系，针对此事呢，也会和欧盟执委会以及国际伙伴来密切协调。看得出来，德国也好，荷兰也好，尤其是荷兰大大的松了一口气哈。现在包括中方、包括荷方各退一步。那安氏的晶片的客户当然也是松了一大口气哈，因为暂时卸下了忧虑。但坦白说，这次打出的安氏管制牌确实有达到卡脖子的效果，让中方这个牢牢的抓住了主控权。所以左老师先带我们看因为我们讲说这次的安氏之乱就是卡这个车用晶片、电控晶片，没有想到竟然出了奇效。可是跟之前美方所寄出的管制，像艾斯摩尔的光刻机它的不同之处，您怎么看？刚才听这个何荣兄讲到这一题就让我以为是这个安史之乱呢，这个渔阳鼙鼓动地来。当然，这一次的这个事情，我觉得给大家最大的一个启发，第一个就是说，其实中国大陆的这个生产能呢，的确可以造成一个很有用的一个这个杠杆，但因为这个。安氏半导体它其实主要生产的是所谓基础晶片嘛，那这些基础晶片，当然你可能对于这些大的半导体制造商可能会觉得说这已经是一个成熟制片，所以他不会把重心放在这里。大家在这些大的公司比较的是他们在尖端晶片上的制造能力，可是很多的产品使用晶片是需要使用这些基础晶片，对，而这个恰恰好就是中国大陆过去这10年努力发展。刚好在2015年的时候，大陆成立了所谓的国家大基金，开始大量的投入所谓半导体的生产。那当然很多这些也有不少是失败的这个案例可是毕竟在大量的资金长期的投入之下，它的确创造了非常可观的产能，而它的价格搭配上它的这个生产的速度效率，使它成为一个非常可靠的来源。那当然就会使得其他国家减少了这方面的投入。所以你不要只看到有些公司、有些大厂它生产最尖端的产品，那是因为有其他的公司生产基础性的成熟的那个产品，而使得这些先进的大厂它不用继续生产。所以像是艾斯摩尔的话，他们的光刻机用来生产高端的晶片可是因为他们毕竟是在制程的研发跟突破上面，可能用到这个高端晶片，但高端的设备是比较有时效。可是变成是刚刚老师提到基本的一般的车用晶片也好，电控晶片也好，对，如果一旦没有了就完了。对，而且第二个就是说，第二个就是说，因为它通过这个出口管制，像这一次德国为什么能够可以？事实上，它是因为中国大陆商务部给它一个这个豁免。
所以因为它一旦通过管制之后，它就变成可以个案许可，那就变成可以成为一个谈判的筹码。所以那当然各国就不希望跟中国大陆关系搞得太僵。现在第一个是德国，第二个听说这个Honda 本田在墨西哥的厂大概也可能拿到了。对。好，那这些当然都反映了一件事情，就是说没有错，像这个艾斯摩尔他们是第一个，它的制裁是集中在所谓尖端的这个产品的制造哦，它通过设备来卡它的制造能力。第二个是什么呢？就是说，西方国家固然可以在这个生产设备上还掌握这个优势，可是你这个庞大的这些需要使用晶片的各种产业，它不是那些尖端的产品。它也不是通过你这些设备，它不是依赖你这些设备的，它依赖的是直接最终产品啊。那这就使得中国大陆的这些过去这10年累积下来的产能发挥了杠杆的效果。对，因为成熟晶片，就安士所做的这些车用也好啊，电控也好，其实一旦断供的话，真的会造成全球汽车的供应链大乱啊！因为这个很多立刻就减少自己的生产量，然后下修自己的这个出口的次数哈。出口的这个产量。好，那进一步来看呢，安士半导体啊，其实它原本是飞利浦所拆分出来的恩智浦半导体旗下的部门，在2017年呢才开始正式独立运作，然后呢，在2019年被中国大陆的文泰科技以36亿美元，折合台币大概是1115亿给收购。它主要是生产大量应用在消费性电子还有汽车电子系统的低价大宗的晶片，比如说像电晶体啦、二极晶体啦，好刚刚特别提到用在车用还有电控哈，像是什么车子用的刹车，还有呢这个引擎控制等等哈。另外呢，像工业用的、农业用的机械设备啊，也都使用这些低阶的晶片，但是因为它的产品数量非常的大，那因为价格又很低，所以呢，德国业界曾经称呼它说这种晶片叫做鸡饲料晶片，但没有想到这次呢，鸡饲料晶片把欧洲脖子给卡得死死的哈。可是江老师啊，大家都没想到这么出街的一个晶片，或者我们讲说成熟制程所生产出来的，可是一般民生或是特别是车子，它是需要用到的晶片，竟然能够被卡成这个样子哈。那这次对于汽车制造业来讲哈，大家也在评估说怎么会影响这么大？难道都没有先前想过任何的替代方案吗 ？OK， 其实归根究底，就像刚刚主持人提到说，大家说它是个鸡饲料的晶片。那其实这个安士半导体做的东西，其实在卖出去的时候，大概是从几毛到几十块美元而已，非常之低，但是量大，利润低啊。那他们做的东西基本上是所谓的被动元件跟功率元件居多。然后被动元件基本上大家听这个好像有点难理解哦，那它到底具体用在哪里？各位想象哈，它其实是用半导体的模式的一个类似保险丝的状态，的一个东西一个元件哦。那所以就变成说，我要通电的东西就会需要这样子的被动元件。那最近国巨不是也把那个日本的那个智谱电子给收购嘛？它也是做类似的东西。但目前来说哈，全欧洲或是全世界在做被动元件或做这种化合物半导体、功率半导体，最第一名其实是英飞凌，那第二名是安士，再来是意法，再来是日本的瑞萨，再来是德仪啊。那基本上就是这几间公司在做。然后由于安士半导体，它其实在化合物半导体它的市占率有14%，但这化合物半导体14% 里面，在车用又占了28% 左右哦，所以它算是非常大的一个市占比啊。而且从目前开始慢慢从传统的油车开始转换成电动车，那其实在这方面会需要用到半导体，跟用到智慧化设备的占比也越来越高。那其实，在这一次事件之前，虽然说是美中贸易战导致现在看出安士半导体出现这样子的问题，那其实我们回推到2019年，其实也遇过类似的问题，但是不是因为政治的因素，是因为疫情。那过去在车厂，它会采2+1的方式，就是2个供应商，1个备用商。那以前其实蛮惨的，就是 Toyota 他们很推叫做金石制造，就是不留库存，我需要的时候大概是4周左右。我就是可以再下单。对，那遇到疫情之后就断供，断供完之后，他们现在从4周上修到16周，
那其实目前来说至少每间车厂大概有超过4周以上的库存是可以去做一个 buffer 的哈。那再来的话，就是说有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今天因为随时可能中美关系导致某一间公司出现供应链的问题的话，那是不是会变成反全球化？所以江老师，我想照您这样分析的话，是不是未来在特别是欧洲这边的汽车供应链的这个厂商、相关厂商，他们会去调整，包括刚刚提到的在库存方面，他们可能产业战略必须要转变呢？那目前来说的话啦，就是第一个，它真的利率太低了。虽然说现在看起来安氏半导体80%是来自中国，可是它的前面晶片是从德国跟英国提供的。对，那就是真的有点算是也是少到这样子美中贸易战的状况下。所以其实。这次我也看了一些分析啊，就是德国跟英国主要制造，但是送到了中国大陆，特别是在东莞这边来进行封装，就封装卡住了呢，其他就后面全部都断掉了哈。所以这次为什么安氏之乱啊，造成这个汽车厂商的非常的担心，而且特别提到说，一台汽车呢，大概至少40种晶片，可是比如说像刚刚江老师提到的电动车也好，未来的智能车也好，需求可能更会多达150种以上的晶片，是不容小觑。像宾士生产与供应链管理负责人啊，这位叫做博泽，他就指出，他说这次问题啊，跟以往所发生的晶片危机不同，并不是说产能不足哦，而是政治因素所造成的供应中断。企业虽然能够尝试分散供应商，但是没有办法100%的保证去风险化。他就说了这句话，重点。只缺2颗小晶片，我们也无法组装整辆车。换句话说，你会因为一个小螺丝坏了整部车哈，这会产生一个大问题的。所以现在安氏的商业模式也被大家作为这个全球企业的教案研究。尚志哥怎么看？以欧洲研发、中国制造，刚刚特别提到封装在东莞啊作为主轴，每年生产大约1000亿的这个晶片。然后现在呢，这个因为入股呢，所以变成是说文泰科技变成母公司啊。那这样的生产模式，我们都知道，中美竞争的格局是不会改变的，它就一直会竞争下去。所以接下来像这样的模式还可能存在吗？安氏之所以现在被注重，主要是在于看似是一个原先是中国大陆诟病的公司，是都应该运作很好嘛，设计就在欧洲设计，特别在今年做出来的时候，封装还有封装很多的细节就在中国做，所以这是一个很特别的模式哦，没有道理要出问题。为什么这样讲？其实安氏的这一次的诟病，他从2016年、17年谈，2020年最后并购成功。可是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情哦，中国大陆没有错，在2010年之后，无论国企跟民企，都让大家到处出海去诟病，就像吉利汽车收购 Volvo，等等都在这段期间。可是呢，后来因为2016年，就是安氏他们开谈的时候，因为开始已经美国川普第一任开始在打中国了，所以呢，其实中国大陆其实大家都知道，从2019年开始到2021、22什么呢？把所有原先大量包括国企到美国上市的，包括腾讯，包括阿里巴巴，陆陆续续要求回来。你不要你的资金跟你的最后的控制的命脉都在别人的股市上。也就是说，在2019、20年那个时候，经历了中国把全世界中国的产业拉回来，不要诟病了，不要像先前积极诟病，而安氏是在这个 timing。2020年诟病成功，所以可是他当时诟病的模式就是好分工嘛。欧洲晶圆设计没有能力做封测，因为需要很多的人力，那配合在整个中国做封测，所以实际上他虽然是诟病，可是实际上还有2个公司。这边虽然叫做中国安氏，可是就是原先文泰的这个基础。为什么现在可以分开，大家各自卖各自的原因在此。好，我说现在为什么很值得重视，就是这次因为政治力介入了，明明这个是难得残存。中国还允许你往外诟病的，因为中国都知道这几年已经变成拉回来做内部的经济，内部的经济变成自己的实力，因为进口市场也可以叫欧盟理正下跪，对吧？对，出口的力量的话，也可以要不要采购你？所以从中国的角度，无论进口出口，已经变成它国际竞争国家的武器了哦。所以这次你既然荷兰可以搞这个事儿，你政治力就可以这么样野蛮的介入，这可不是安氏这家公司的问题。对于中国整体的这种进出口。全面的，不要说是支援自己的中资企业了，而且要知道这个很特别哦。这一次的部分是供应链，对，因为不是全部，就是供应链本身被分拆了，就像你像海胆哈，你切个角，对不起，海星，你这个角自顾还可以长出来，就是它自己中国安氏不会断掉，所以这样子大家能撑下去吗？
真的是撑到最后都变成2个公司吗？对，所以目前其实为什么看不出来绝对的解决之道？就作为不只是政治力的对抗，还包括中国在国家战略上，这个是一个全新 case。没错，未来怎么处理会奠定一个新规格。而且最后一句就是，我们都知道，长久以来资本诟病这件事情，全世界通则，被美国诟病，被德国诟病了，就是他的公司了嘛。那现在为什么诟病已经做那么多年，可按照头应该一统江湖，竟然可以全部都不算数？所以这样子的影响是在全球企业、跨国企业的诟病、经营跟政治介入，都是让人觉得非常害怕的。对，而且可以想见的就是，刚刚特别提到政治因素哈，在中美竞争格局不变的情况之下，这只是会继续的下去而已。那现在呢，这个安氏呢也变成了全球企业的一个个案研究哈，因为大家也才开始想的是，会不会以前我们常讲的全球化企业已死？马上回来。2025全球局势必须关注，中美赛局牵动地缘风险，连带影响台海两岸未来。环宇全世界，关心全世界，权威分析，专业观察，客观立场。每周6日，请您准时锁定，一同关心全球大事的瞬息万变。好，刚刚提到了安氏之乱，真正的是卡到了脖子哈。那先前呢，不管是中方也好，美方也好呢，这个话都非常的狠啊。美国要祭出100%的关税对中国大陆，那中方则是说呢，我就卡住你的稀土。但后来看到双方呢都各自画下了这个休止符。好，那这次呢，在 APEC 中美会谈被认为是最大成果之一的解禁稀土管制啊，现在又有了变数。怎么说呢？因为路透在7号最新的报道说，大陆方面呢已经着手设计新的稀土出口许可制度，目标是要加快审批流程，而且促进出口。但整个的放宽幅度啊，不如美方所预料或预期的这个全面性的解除限制。路透也引用了知情人士表示说呢，目前大陆方面正在设计新的许可制度，整体方案要几个月才能够定案。反观在欧洲这边啊，这个欧盟贸易专员叫做谢夫乔维奇，他表示说，欧盟已经跟中国大陆建立了稀土的特别沟通管道，确保欧盟产业所需要的关键稀土材料的供应是畅通无比的。双方也正在讨论设立通用许可证的机制。而大陆商务部发言人也表示呢，中方和各方都在加强沟通合作，会不断的优化许可的流程。不过还是那句话，要时间哈。那么北京方面现在还是紧握着稀土的关键牌啊，对美方是采取拖字诀，对欧盟则是宽宏大量哈。当中的战略逻辑，周老师您怎么看？好，其实你可以看到过去这几年中国大陆整体的战略呢，就是拉欧援美那当然，中国大陆跟美国因为竞争非常激烈，所以变成欧洲成为两方都要争取的一个对象。那欧洲特别是在俄乌战争之下呢，它面临这个高通膨，它面临原物料的这个短缺，它当然会希望能够跟中国大陆保持一个比较好的关系。一方面，它能够有更稳定的一个供货来源；二方面，它也可以寻求中国大陆这一方面的这些相关的这个配合跟合作，特别是在施压乌克兰问题上。你可以看到，在俄乌战争之后，欧洲的几个领袖，像马克宏或者像当时的这个德国总理都陆续访问中国大陆，因为他们认为中国大陆可以扮演杠杆的角色。现在就是中国大陆针对稀土这个问题，跟德国跟不止德国啦，就整个欧盟能够建立这个管道。重点还是在于第一个，欧洲在这一段时间，从中国大陆4月设定这个就是设置这个稀土的这个出口管制以来，欧洲有2000个申请案，只有过了一半，所以对欧洲来讲影响很大。特别是欧洲因为要发展它的军火工业，一方面援助乌克兰，二方面川普要求他们就是提高他们的军火供应，保护自己，所以这个就受到稀土的直接影响了。所以这是为什么他们也很迫切的需要在稀土这个问题上能够克服。那从中国大陆的角度来讲，如果欧盟跟美国站在一起，中国也会受到很大的压力。不管是高科技的这些产品也好，或者是就市场的进入也好，所以当然它是能够拉欧援美，这个当然是符合它一贯的战略。那进一步来看，当然其实欧洲跟中国大陆还有一些其他未尽的谈判议程，比如像过去的电动车的倾销比如像说中国大陆在对欧洲的投资。
这些部分其实也是中国大陆跟欧洲要寻求一个合作，或寻求化解这个歧见的地方。所以双方合作的潜力还是蛮高的。中国大陆当然也看重欧洲的这个潜能。对，就看怎么谈哦。刚刚特别提到大陆方面也特别提到说，我们会不断的去优化这个审批的程序流程。好，那说到这个关键的稀土材料呢，其实中新社有一个最新报道说，中国大陆的社会科学院。这广州地球化学研究所有一个朱建喜研究员团队，他们首次观测到了稀土在乌毛蕨这种植物组织细胞之间会自我组装，形成一种叫做蓝毒居石的矿物。这个报道也指出说呢，这是科学家第一次在天然植物中发现稀土元素的生物成矿现象。那么产生的这个蓝毒居石呢，是工业上重要的稀土矿石。相比天然毒居石，常常伴生着放射性的像铀啊、土啊这些元素啊。那么在这个乌毛蕨内所生长出的生物毒居石，它有优势，就是纯净，而且是没有辐射。这个没有辐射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这个我们常讲说稀土，刚刚特别提到提炼上面呢是会造成环境的污染，还有就是它有放射性啊。所以这个会不会是未来稀土资源的一个新的路径？张老师。首先看到这个新闻跟看到这个论文发表，其实是觉得很酷哈。那第一个就是我们摆脱了，也许现在可能会被美国或被中国卡脖子，或被其他国家卡脖子的这样子的一个，算是一个窗户吧哈。可是我们再换个角度想说，第一个啦，他的文章是指出他是从植物中发现。在这个蕨类里面会合成这样子的稀土的元素出来。那我们在想说，第一个，从这个植物里面会有多少量的稀土元素？再来就是说，它的合成的速度有多快？那在通常植物合成的东西，它的纯度很高，而且很相对单纯，这是没有问题的。那换句话说，如果今天它只是为了做文章发表，那其实在中国大陆或者是在很多国家，老师为了升等、为了发表，它其实有它一定的 paper 压力。那再来是也因为最近是稀土战的关系，所以很多人会去找一个比较好发文章的题目来去做论述跟开发。那换句话想，我们把比较负面的讲完，我们现在讲比较可能的，也算是好处，就是第一个，如果今天我可以借由这样子的植物，知道它里面会产生稀土，对，那我是不是可以用化学的方式去合成它？我知道它的机理，那我是不是可以去合成？那如果今天这个合成的方式建构出来之后，它可不可以大量的工业化？这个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方向。那过去其实在中国大陆有去养很多的有藻类，然后去在沙漠，他们说反正藻类只要二氧化碳跟太阳就可以活了，他们就在沙漠里面去不断的去养藻，然后去试着去榨油。因为之前在油被美国卡脖子的时候，他们用这样的方式去做，所以我觉得。虽然说目前看起来是刚开始，那实际未来怎么样不知道，但毕竟也是另外一个不同的路子。好，就这个论文的发表来看哈，我们进一步要问的是说，因为朱建喜研究团队是在国际期刊，就是《环境科学与技术》这个期刊上面发表他们的成果研究的论文呢。那从中国大陆的科学技术信息研究所，他们先前所发布一份报告，叫做《2025中国科技论文统计报告》，显示的是说，中国热点论文的数量其实非常的多啊，世界占比第一次过半，达到53.2%，在世界排名目前是暂时保持第一名。高度被引用的论文数量呢是世界第2。高水平国际期刊论文呢，是指发表在经过遴选的，就是全球各学科代表性的科技期刊上面的论文。那这一类型的期刊呢，必须要同时符合像是影响因子和总是被引用次数都是在这个本学科摆在前10%的，意思说它有它的公信力跟权威性跟这个每年刊登的学术论文评述文章数是大于50篇，要符合2项标准，你才能够进到这样的一个具有国际性的一个学术期刊。所以左老师从研究论文发布跟研发实力之间
我们如果看这个关联性的话，怎么看中国大陆在研究论文的发表上面一些越来越多的这样一个事实？好，第一个我们先讲这个成果的这个部分，我们再来讲原因。成果的部分里头，我们看到就是说，不只是说我们今年刚刚出来的数字，说中国大陆的所谓的热点论文数量已经超过世界一半，那他在所谓的高影响的高引用，因为我们通常看一个期刊一个学者他的影响力是看他的论文被引用的次数嘛，这些高引用的，它指的是说在全世界前1%的这一些人，对，那这一些人的数量，中国大陆呢也是占了全世界39%，所以整体来说，大陆的这个学术生产量是非常惊人。非常非常惊人。那这个它反映的是2个部分，第一个就是大陆有非常庞大的这个博士生产，大陆是全世界最大的博士生产制造机那以前是德国啊、美国，现在中国大陆，然后它一年有40多万的这个博士后。那同时呢，它又是所谓的非升即走，非常严格。那因为是这样子的关系呢，所以它的这种压力很大。那大家都拼命的生产，因此它的这个生产拼命发表论文，非常惊人。当然，我们还要看到一点，就是说大陆其实从过去10年以来就可以看到非常显著，就是它的这个专利生产，它的整个就是说，不管是商标啦、专利啦、营业秘密这些部分，很早就是全世界第一了，就超过美国，这已经是一个中期的现象了。对，就是他很积极的向海外去申请这些专利啊、营业机密啦，或者是生产这个，或是商标啦，所以这个部分那是一个很长期、已经中期的现象，就已经有一段时间都是这样。左老师研究政治嘛，社会科学，那这个姜老师是科技方面的话，那你怎么看说中国大陆的期刊在世界上的影响力？其实我觉得跟他们的所谓的研究体制有很大的关系。那其实他们研究包含老师、教授之间，其实也是高度的内卷化。那怎么样子知道这老师的绩效好不好？很快就是看量化指标。那量化指标最看就是看你发了多少论文，或是你找了多少国际学者，或你找了多少台湾人去这个学校去服务。那很简单一句话就是说，怎么样子去让大家比较具体知道说他们到底内卷到什么程度？那台湾大家知道是从助理教授到副教授到教授，就可能是再来是特聘教授或讲座教授。那大陆其实是很麻烦的，因为台湾的话是要外审，那大陆的话就是学院内审完之后学校自审。那其实变成说，第一个你要很有关系，那再来的话就是你的文章得大家互杀，整个学院或者是其他全校的类似领域的老师互杀。那所以他们是从助理教授升上去到副教授、正教授、3级教授、2级教授、1级教授这样子升上去。那你2级教授以上每年都要到省里面去评，你如果不行的话，你会调回3级教授。那所以每个老师都有这样子的压力。那同时他们的科研经费是怎么样？你研究课题组大，你才可以收学生。对。那台湾是每个老师都可以收硕士、博士，他们是有分硕士点跟博士点。那你钱越多，你课题组越大，他就会把其他不行的老师的空间给吃下来。所以这样换句话说，其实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话，内卷其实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它会真的是从中这个挑出佼佼者啊，这个厉害的 best of the best 哈。那《华尔街日报》最近也有一个报道哈，我要请教上志哥的，就是说有报道指出说，锂电池还有成熟制成晶片，还有医药原料药这3个大领域哈，同样也占着未来有可能会卡脖子的掌控地位。因为目前呢，全球前2大电池生产商都是大陆企业，包括我们知道的宁德时代、比亚迪。那就算呢电池是在其他地区生产，核心元件也有一大部分是来自于中国大陆哈。所以您觉得说中方会把这个管制项目，因为现在手上有非常多的牌，包括稀土也好啦，刚刚我们提到的安史之乱也好啦，现在哈包括锂电池、成熟制成晶片，还有医药的原料药哈，接下来好多牌啊。现在锂电池对不起，稀土当然公认这是绝对的，对全世界都卡脖子，而且你赶不上。至于刚刚讲，后来在资本市场华尔街都还是讲你刚刚讲的3个哈，锂电池、成熟制成晶片跟医药，是不是可以卡脖子呢？是，但是都不能跟稀土比。首先我们倒过来看，
医药原料，其实在中国大陆来讲，要知道医疗市场全世界，我们知道辉达、礼来这些都是你知道，但这些的药都他们开发的最赚钱。中国供应的原料基本上都包括止痛药、维他命、抗生素，都是基础性的，量很多。那因为都基础性的，所以事实上从中国包括订购的或者是走私的，最后去做毒品的就比较难控制。是，所以虽然它占的比重很高，可是它真的不是掐脖子的，不是产业上，而且你真的把人家控制到止痛药，美国国民都在哀痛，也会恨你中国吧，所以不太动了哈。成熟制晶片是这样子，中国大陆主要是真的够便宜，量又大，但是也不是绝对。我们看进入亚洲地区，现在新加坡、马来西亚跟越南也都有好多，像包括联电转投资的做成熟晶片。这次像安视这个晶片问题，台湾就立刻说，有转单效应。股市就涨了一波，也就是说，虽然没有办法全部被取代，只是因为中国太大了、太便宜。如果断供的时候呢，其他还是有人会做。所以我们现在看锂电池，那锂电池真的能掐脖子吗？原来我因为毕竟过去才帮李嘉诚先生做锂电池哈，我非常非常理解是这样子。过去可能是，但现在刚好在一个微妙点，因为我们知道现在锂电池目前来讲，全世界就磷酸铁锂电池跟3元电池，依照不同的密度，有的是做电动车。它必须电池密度高，有的是做储能，比如说放在沙漠当中安全的考虑，所以其实锂电池还有很多的变化。可是呢，从2005年正式推出锂电池市场20年嘞，所以我们最近其实新闻中看到锂电池在转型。对，有人说硫电池，对吧？因为更便宜，有人说用其他的氯电池，乃至于说最近连中国，我们看中国最近也开始重新推氯。对，氢电池、氢动能的，包括电动车跟等等，包括高速铁路都要用氢来推动。所以这些，我觉得主要是现在锂电池来到了一个刚好应用材料科学的一个转换点，再找更便宜的，因为锂真的太贵了。而锂呢，锂电池中国最多、最顺手、最便宜，但无论锂矿或在精炼提炼锂，其实中国并没有绝对的优势。所以现在量，我们刚刚讲，包括中国这边都是量又大又便宜又好，闭着眼睛跟他们买到最好的。如果没有的话，就比较头疼。但不是像稀土这样，所以呢，我觉得锂电池也开始进入。所以未来如果有最近像包括韩国、日本都因为他们的电池能力很强，都说开始有新的硫电池，因为成本太低了，一旦开发出来的时候，可能刚好就是一个转换点。掐不了脖子了。讲到掐脖子、卡脖子啊，最近这个川普宣布说要降低这个减肥药价，都是卡住了美国药商的脖子啊，因为药厂代表当场昏倒。马上回来。2025全球局势必须关注，中美赛局牵动地缘风险，连带影响台海两岸未来。寰宇全世界，关心全世界，权威分析，专业观察，客观立场。每周6日，请您准时锁定，一同关心全球大事的瞬息万变。欢迎大家继续回来，这一趴我们来聊美国国内的政局。我们要邀请方恩格，也就是美国共和党前亚太区主席 Russ 加入一起讨论。好，欢迎 Russ。首先我们来看的就是民主党，我们都知道4号在多场选举取得了重大胜利，所以他们拿下了包括纽约市、维吉尼亚州，还有 New Jersey 纽泽西州等等关键的选区。那川普呢，后来就发文因为有人问到说，对于这次选举的结果他怎么看呢？他说，根据民调，共和党输掉了选举2个原因，第一个就是川普自己，他说我没有出现在选票上，否则大家呢就会投给我。再加上第2个原因是政府停摆。那民主党的测试叫做潘恩，他就表示说，虽然这个很难预料，透过这一次的地方选举结果去看未来的2026期中选举，但是他认为民主党能够从今天的选举学到一些事。就是呢，如果川普继续大刀阔斧的冲击选民的荷包，那么民主党就很容易把这个经济、把民生议题拿来作为选战最好的工具。言下之意就是，还是那句话，因为我们曾经听过美国前总统曾经说，笨蛋，这个关键最重要的问题就是在经济。所以 Russ， 我先问，民主党现在狂打民生经济相关的议题，所以一路会打到其中的2026，这样一直打，锁定经济，是这样的吗？实在太早了，太早了，真的太早。Virginia 在最近几次总统选举是开始偏左偏民主党，但是其实 Virginia 在过去20-30年左右有几次州长选举，几次投给共和党，几次投给民主党，又摇来摇去。
New Jersey 也是，虽然很多人认为 New Jersey 算蓝色的，算偏民主党，但是在最近20-30年，也有几次选上一个共和党籍州长，有几次选上民主党籍，所以其实州长是 Virginia 跟 New Jersey 州长是摇来摇去。那另外纽约市，很多人认为纽约市是非常非常偏左，是民主党的民主党籍的选民的确是比较多，但是在过去30年有其中一段期间，纽约市连续5次是投给非民主党市长。所以其实这几个地方还是有摇来摇去的历史了。所以很多人做这个过度的分析，我觉得真的是过度的，就是太早。其实为什么这次民主党在拿下这3个首长地位，就是在共和党候选人是太弱了。不是民主党候选人那么厉害，是共和党太弱了。对，所以经济议题不是主要原因。也是一个考量，当然是一个考量。但是今天11月初，我们能说这个一定会影响到明年的期中选举，实在太早了。我们要记得，明年期中选举其实很多席次了，不管现在是民主党或共和党，不会翻盘了。OK， 对不对？只有几个席次是算是摇摆的席次哦。OK， 所以川普说他没有印在选票上面，这个大家听听就好了哈。那如果你是川普的幕僚的话，你会怎么建议他？就是起码让选民对经济是有感的，觉得经济有在变好啊。我会建议你原来的政策还要继续做下去，不要突然有什么大的变化。而且我们知道，不管幕僚说什么，川普也不会改变他的想法。譬如说，他会降低关税吗？怎么可能？人家跟他说，因为要让进口东西便宜的进来美国，这样可以美国人买日常用品会便宜一点。川普会听吗？根本不会，而不会突然说，中国的东西传统的什么货品，让它便宜的进来美国，降低关税。真的是不可能，所以关税的这个政策是非常非常固定，川普不会改变。OK， 所以那幕僚不会笨到说最后会建议川普接下来选票就印川普的头像吧？哈，应该是不会了哈。好，不过这次我们看到民主党算是胜利，民主党的全国委员会的主席叫做肯马丁哈。他就在礼拜3也表示说，民主党 is back， 民主党回来了。跟这个川普讲说 America is back， 大家都用 I'm back 回来的，用来作为这个胜选的口号。他说呢，我们在赢得胜利，我们进入了中期选举的势头，意思就是说这个势已经到了民主党这边了，风已经吹过来了。不过，德州共和党籍的一位联邦参议员就是在2016还在共和党总统初选选到了第2的这个泰德·克鲁兹，他在最近接受节目专访的时候指出呢，民主党内部其实也是乱得一塌糊涂爆发一场明显的内战，党内权力结构被激进左派完全掌管，传统主流的民主党人不再是党内的驱动力。经济学人呢又有一篇报道继续补刀说，民主党虽然一夜大胜，但是没有解决长期面临的问题。这个地方选举的胜利不能够等于2026这个其中全国的选情，尤其在移民气候还有种族议题上的立场很难说服关键的摇摆选民，这也是当初拜登会败选其中一个很主要的原因。好，所以这个当然胜不骄，败不馁。左老师怎么看因为川普现在就是强打 MAGA， 让美国再次伟大这个主调，他一直打到现在为止，他会继续打，明年2026仍然是当做他维持的主调。那这样的一个 MAGA 蓄积了什么样的一个选战的能量呢？好，首先 MAGA 的一个旋风其实其中一个重要的message， 重要的一个主旨就是打败所谓的进步议程。这个进步议程当然包括当然堕胎啦。或者说是像这个所谓的这个平权啦、性别平权啦，那当然也包括这个移民，所谓追梦者嘛。还有就是能源。
能源对。那所以你看哈，MAGA 能力之强，刚才这个 Russ 提到的那个纽泽西州曾经有共和党州长，其实不是很久以前，2010年到2018年，那时候的州长叫 Chris Christie， 他还曾经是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的热门人选。那2016年参选总统，后来川普第一任的时候，他是这个交接团队的团长啊。那不管如何，所以当初这个 MAGA 就是靠打倒这个所谓的进步议程。那为什么进步议程会成为民主党的一个头痛的问题呢？这就是很多人在拜登时期或者奥巴马的后期所提到，民主党是不是太左了？就是针对这些进步议题走得太过了。那么这一次呢，之所以他在这些选举里头，纽泽西州啦，这个维吉尼亚州或者纽约市会认为说民主党回魂了。主要就是他没有去处理，没有去谈那些过去的进步议题，他谈的是经济问题经济问题是他的重点。那包括说像纽约市长他所提到免费的巴士、免费的这个托婴，或者是这个冻涨这个房租。像纽泽西州讲到的就是他的电费，也要解决他现在电费高涨，因为说过去这一年涨了20%。那或者像这个维吉尼亚州，它这个联邦工人、联邦政府员工的这些这个目前被暂停的这些困境，那这些其实当然就是民主党未来所看到的一个机会。可是他又回到了 MAGA 所要挑战的对象，为什么？因为很多 MAGA 的人就说不对，这是另外一种极左，因为呢它是社会主义啊。所以他说，未来的民主党的2个巨星，一个是曼达尼，新的纽约市市长，一个就是 Bernie Sanders。曼达尼这次不是被川普说你不是社会主义啊，你是共产主义。对，共产主义。那所以意思就是说，未来的共和党如果要打选战的话，他可以太右没关系，但是民主党你不能太左，是这样吗？其实选民整个美国的选民也不会太接受，就是对偏左的、太左的接受度也不高。我们不用回到太远的历史，最近几年就有这个讯号啊。2020年底总选的时候，拜登拿下白宫，民主党参议员、众议员都拿下，联合执政。结果呢，他们通过的草案偏左了，太多了，不管是绿色能源、DEI 其他方面的。结果呢，2022年的期中选举续众议员了。过2年之后，2024年，共和党参议员、众议员、白宫都拿下了。那明显选民还是中间也很多了。当然有偏左有偏右的，但是美国真的是还算是一个比较稍微保守的国家。对美国是有信心的哈，中间选民的这个。不管是哪一个议题，我永远对美国有信心。可想而知。好，那讲到中间选民啊，这个现在最关注的还有一个就是美国这个号称是美国的良心的，就是大法官们司法啊，是不是能够公正的做出判决啊？最高法院在6号进行了言辞辩论啊。要审理的就是川普所发动在全球的这个关税。好，那川普有没有权利依照1977年这个国际紧急经济权利法，就是简称 IEEPA， 对全球加征关税？9位大法官是一致认为，川普已经逾越了总统的权利，逾越了国会，所以呢，这个2个半小时的口头辩论啊，包括保守跟自由派2派的法官都认为这个总统的做法确实有逾越职权。那另外呢，也有一位首席大法官这个罗伯兹啊，他就说这条法律啊，其实从来没有被用来实现目的啊。但是我们都知道一件事情，就算司法是公正，大法官是独立超然的，可是不管怎么争辩啊，美国他会在乎的是他的国家利益。所以上哥怎么看这后续？我想，其实大法官最后的结果，一般人家讲说，你有关税，你违法或不违法？对，违法话要不要退钱？不退钱？不违法退钱不退钱？一般分作4大类来看。像无论这怎么判哦，我个人是这样子，我个人不太关注对美国这个体制的影响。但问题是，这个判决本身确实对中美关系跟现在美国川普这种强悍的国际定位会有很深刻的影响。是，如果无论大法官他们自己的联邦法官怎么判，但特别是关税这个状况，其实坦白说就是赏了川普几个耳光，
中耳光，像打耳光比赛打倒在地呢，还是他屹立不摇？所以我们在看这里头对于中国的概念，我特别是讲中美关系，而且延伸到台湾，我自己特别关注这一点。简单讲是过去所谓的内政问题，大家不太过问，这个就是美国内政问题。可是以后过去中国的内政问题，可是美国指手画脚，说你人权问题，说你房地产问题，说你台湾问题。可是现在，你有发现人权问题，美国还有在谈吗？中国没有了。房地产还有在谈吗？没有了。台湾问题，哇，今年也都不谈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微妙当中，虽然是美国内政的调整，但是对于中美关系，特别涉及到我们台湾当中，是有直接、间接波澜的影响。我认为我还是要关注了。了解，张老师。其实说实在，美国还是民主国家，再怎么做也是4年啊。那你现在这样子一意孤行，那后面你同党同志会不会让你继续这样一意孤行下去？毕竟你已经没有下一次了。也许他会让自己有下一次。他之前不是说让他当副总统，对不对？让总统不做，他就上去当总统。那也许这样子，可是问题是，其他人也要选举啊。那你看，关税造成的贫富差距其实越来越严重啊，跟之前他上任比起来。对，那其实这样子是好的吗？还是不好的？所以其实大家现在在看啊，所以我们刚刚特别提到说，司法也许是最后一道防线了哈。那到底美国有没有良心，就看9位大法官最后做出的判决是如何了。马上回来。2025全球局势必须关注，中美赛局牵动地缘风险，连带影响台海两岸未来。环宇全世界，关心全世界，权威分析，专业观察，客观立场。每周6日，请您准时锁定，一同关心全球大事的瞬息万变。欢迎继续回到环宇全世界，我们继续来看的是在画面的左方。美国的经济数据啊，最近当然因为联邦政府关门的关系呢，所以很多政府部门的数据啊都还没有办法公布。可是呢，有几项数据倒是可以值得参考。美国经济评议会公布了当月消费者信心指数啊，降到了94.6，已经连续第3个月走弱。另外，10月份美国企业裁员的人数呢，创下了2008年金融危机以来最惨烈的一个月。那也有人帮他们算了一下，22年来啊，在10月份所做过的统计啊，这是最高纪录。人力资源公司也做了一个统计，说美国中大型企业10月份裁员人数是15万3000多人，是22年来啊这个10月份最高的裁员人数。所以呢，反映在股市，周五的美股呢一度出现急挫。最终，这个道琼工业指数还有标普500是反转向上，收盘的时候呢，各大指数是涨跌互见啊。相关的数据虽然我们能够得到的有限，因为现在联邦政府还在关门当中啊，上这个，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市场上现在弥漫着什么样的一些情绪啊？好，我们在说美国市场这个宽泛。基本上我们还是至少会干湿分离2个来角度，一个是民生消费市场。那现在由于包括联邦政府关闭，有各式各样的民生措施，株连九族，对，方方面面都受到影响，比如航空类股啊等等，你就航空乱七八糟，所以它有很多东西受影响的。但我们看美国始终要看全世界最厉害的就是资本市场。也就以华尔街股市为主的市场，它有点干湿分离。华尔街股市基本上虽然有上上下下，但基本上还是非常强劲。那当然最大的核心还是 AI 这个动力，而且现在 AI 这些关键的类股大家抱团啊，包括辉达跟 AMD 投资这个 OpenAI 呢又花钱买甲骨文，甲骨文又回过来买辉达的晶片。但这里头当然有些风险，比如说能源不够，大家都知道哈，就害怕还是有几个这个是不是黑天鹅会爆。所以我一直很喜欢这些华尔街市场一个最棒的形容说，华尔街市场现在好多大大小小的蛋，有恐龙蛋，有鸵鸟蛋，有小鸡蛋、鹅蛋。可是，然后你不知道哪一个会先裂开，被孵化了而跑出来就是个黑天鹅，你不知道。所以这里头有很多的风险。本来大家期待是这次川习会如果翻脸，可能黑天鹅就爆了，没想到哇，中美各退一步，又沉寂下来。好，当然虽然美国本身是这样子的干湿分离，我特别要讲个特别的地方，就是今年9月，今年1月到8月，美国资金净流入中国市场的8个月以来加起来大概600多亿美金，而9月份单9月，美国流入中国市场的资金既然投资资金超过了500多亿。汹涌的跑进来，到底怎么回事？后来当然发现也有来投资股票的啊。当然大家看到更多可能是有关于中国大陆 AI 科技业的布局，在9月这段期间，应该有一个华尔街市场认定要进来了。
因为确定中美可能还是会比较成熟，不会乱成一团，而且好像中国大陆15.5会有很多投资机会，美国资金开始重回中国喽，要值得关注。OK， 现在其实华尔街您刚刚提到说就是什么干湿分离，哇，形容真好哈。那一般的民众哈，真的感受最是深刻，因为现在还有一种经济指标哈，就是在画面当中我们看到墨西哥卷饼经济指标哈，这个是墨西哥卷饼的叫做 Tripto。他的执行长就指出呢，说这个公司季度的表现呈现疲软啊，第4季的销售趋势比起第3季呢是恶化了，而且也点出了现在的年轻族群啊，财务困难、中低收入的顾客减少外出的用餐，所以这部分的客群呢占了 Tripto 的销售额40%啊。简单来说就是买这个不管是墨西哥的卷饼啊，就是 taco 嘛哈，那这个人数变少了。为什么呢？因为消费力降低了，所以说这间接反映出国内经济的挑战是什么呢？现在美国刚刚我们前面都提到了，经济真的也主导了这个选举的结果哈。左老师觉得现在对于美国来讲，国内经济最大的挑战有哪些？川普概念股受伤哈，这个因为为什么大家说川普总是taco嘛，所以大家就不吃taco了。那不过主要是这样子啦哈，就我们从几个面向看，第一个，因为你会去外食啊，在美国外食跟在台湾不一样，在台湾大家都外食，在美国因为外食的这个费用本来就比较高，所以应该是你有花钱有余裕的人，你会比较频繁的外食，否则你不会常常外食。那当然，它的这个收入减少是反映到就所谓中低收入，它受到关税带来的物价上涨的影响。因为本来你可以有多少比例可以花在这个外食，你现在就减少了嘛，这就是受到所谓物价上涨。第二个是什么？工作前景不明确。因为如果这个经济持续这个说通货膨胀持续上升的情况下呢，很可能有些这个生产部门呢，它可能就要缩编，比如像包括这个 Tripto， 它本身都要准备裁员了，它本身都要就是关掉一些它的这个分店了。这个是很多餐厅他们现在面临这个现在困境所采取的应对的策略嘛，所以这个消费者也是一样的心情啊。那当然，第三个我们也要看到这个 Tripto 它反映的是什么？就是它是一个最能够吸纳这些流动力，就是说，你如果临时在就业市场上碰到困难，你可以进餐饮业。可是餐饮业又是受到经济波动第一个影响的地方，所以它又会加剧了这种经济的这种下行的压力啊。就是说，本来它应该是吸收那些市场上碰到困难的人，结果现在它自己本身也碰到困难。所以就减少了能够吸纳失业人口这个可能性，所以这整个总体来讲加起来来说呢，现在看到的就是因为感恩节马上要到了，这个美国的消费旺季要来了，但是这些企业以及这些企业的这些就业人口，它能不能有一个很快乐、很丰盛的感恩节、圣诞节，我觉得就是川普最大的挑战。对，而且现在看得出来说，川普现在他整个政府希望能够寄厚望于科技啊。我们刚刚特别提到了 AI， 所以讲到 AI 呢，这个礼拜哈，白宫有通知联邦政府的官员啊，说美国是不会准许人工智慧，就是 AI 的晶片大厂辉达降规版的这个晶片呢，就是 Blackwell 呢卖到中国大陆去的。表示说，川普呢已经改变心意了哈，因为他在8月份有曾经暗示说有可能哈，会把这个 Blackwell 准许它卖到中国大陆去，但是是降规版的，效能降低大概30%到50%。可是显然从最新的结果看得出来，是在内部对中鹰派的压力给了川普很大的压力。所以呢，对照这2天特别到台湾来啊，风尘仆仆到台湾来参加台积电运动会，然后旋风式又离开的黄仁勋啊，因为他之前就提醒过，围堵只会使得美国在与中国的 AI 竞赛中落败。还有一个最新消息，大陆方面传出，为了要促进内部晶片产业的发展，也推出了晶片自主化。那特别呢发布了指导命令啊，要求接受国家经费的资料中心计划只能够使用中国大陆国产的晶片。好，我请教江老师哈，黄仁勋的提醒啊，因为我记得他不止一次特别提醒说，川普政府请你们一定要正视一件事情，是一味的围堵。第一个，我没有了市场；第二个，他们的技术不断在突破，那我们要想办法拖慢它的速度，所以请不要围堵。这个部分的话，您的看法？其实说实在，毕竟是商业
模式啦，你要有买卖，你才有钱赚。那有钱赚，你才可以去做研发，往下一代走。那目前川普从8月说可能允许部分将归，到现在是禁止出售。其实对辉达来说有没有伤，我觉得应该多少是会有的。那再加上其实商务部有下指示说，在中国的数据中心是不能用辉达的东西，要用自主研发的东西。对。那基本上这样子会造成怎么样？就第一个就是刚提到的，中国强迫用自己自主的国产品牌来去做使用。那你今天效能不够，用数量来凑，那久而久之，也许就找出不同的解方。第一个，那其实，在华人很容易就是做，因为像美国会习惯是像这样子，会有点像是暴力的去解题。我用数据，我用数量，我用效能来去解 AI 的题。那中国可能我因为效能提不起来，所以我别的方式去解这个题，这是第一个可能的发生。那再来的话就是说，我在数量上没有办法达到的时候，那是不是辉达会去找别的方式去做其他的应用？这可能也是我们是需要去做后续的去观察。